这是我的球友范先生。一直以来，他都说自己是足球圈最懂狗的人，也是整个狗圈最懂球的人。他自认为很有吸引力，身边从不缺少狗狗的围绕。但是，吸引狗狗的好像只是零食而已。对于狗，他号称无所不知，狗的每一个小动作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2 hours later. No, God, please, no, no! 小婊子啊，睡觉了。细节决定成败，你一打哈欠，我就知道你想睡觉。我太他妈懂狗了。哎呀！你懂个半锤的狗！对于狗狗打哈欠这件事情，那我们看看大家是怎么想的。我们人打哈欠是什么？人打哈欠了，想睡觉嘛，就困了，对吧？那你知道狗打哈欠是什么原因吗？饿了吗？饿了吗？是吧？无聊。无聊是吧？它是渴了。渴了啊？猜一下。应该是饿了。嘿嘿。想睡觉吗？安定。安定信号啊。其实狗打哈欠可能有3种不同的情况。第一种情况，许多时候它们在打哈欠的时候，实际上是在传达一种安定信号。举个例子，狗狗在遇到一些不熟悉的情况，或者旁边有一些不熟悉的狗的时候，它们会表达出这种情绪，那么它就会用打哈欠这个行为来告诉其他的狗，我现在很焦虑，情绪很不好，你能不能稍微安静一点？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安定信号。第二种情况，如果你在打哈欠的时候，你的狗狗跟着你一起打哈欠，这个要恭喜你了，那说明你和你的狗狗产生了感情上的连接。那第3种情况就是大家普遍可以想到的一种情况，就是你的狗狗现在困了，所以我们的狗狗做出来的一些行为，我们主人应该根据当下的情况来判断它到底代表什么意思。如果你能准确地判断出它当下的行为做出来是什么意思，那么我们和狗狗之间的感情就会产生更强的连接。大家还想要知道什么关于狗狗的事情，可以在下面留言哦。谢谢大家观看我们的视频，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可以转发、点赞、留言，谢谢。